我先还给你，钱嘛有借有还。谁啊？是我兄弟。啊。素有黑帮片专业户之称的杜琪峰，竟在2011年拍了一部财经题材电影《夺命金》。这部作品一反他过往街头火拼的风格，转而将经济压力刻画为一种无形暴力，比动刀动枪更折磨人。电影拍摄过程本身也成了一场真实的金融求生记，剧本随股市起伏而变化，恒指一跌，剧情就转向。结果，《夺命金》意外成为记录那个年代最真实的金融纪实片，也成为杜琪峰创作中少数真正呼应时代脉搏的作品。不只看热闹，更要看门道。欢迎来到观影悟道。影片开头，张 Sir 带队调查群租房凶案，底层生活一览无遗，房东与租客争吵，炒菜声此起彼伏，现场混乱。这时他收到太太催看房子的短信，便匆忙赶去。张太对房子很满意，中介也不停强调内地买家随时会来抢。当时香港房市正值飙升期，而张 Sir 电话不断，似乎是对房子没什么兴趣，只淡淡丢下一句：“我们未必需要买房子，再想想了。”留下尴尬的中介和太太。杜琪峰用短短5分钟勾勒出当年香港的整体氛围，房价飙升，社会巨变，各阶层都在艰难求生。镜头转到银行大厅，忙碌景象呈现金融业的高速运转。一位大爷好奇红绿分区，接待员向他解释，绿色是传统银行业务，红色是基金、股票等新兴投资区。银行内部在开会，内容是推一个金砖4国新基金项目，每个销售经理都分到200万的任务。更狠的是，女领导还把过去的销售成绩公布一遍。内卷其实早就开始了，排名靠前的几个被轮番夸奖，唯独没有提到特丽莎城，她明显受挫。而会后，特丽莎城给潜在客户打电话推销基金，却屡屡碰壁，毫无进展。这时，从事地下放贷的老钟来银行提取整整1000万现金，他精明又抠门，还对特丽莎城动起了歪心思。镀金的，来，我送给你啊！好，谢谢。特丽莎城想向他推销基金，反被他教育一顿，走时还不忘顺走一杯咖啡。第二天，客户娟姐来办理100万存款到期的业务，抱怨利息太低。特丽莎城趁机耐心推销基金，终于让娟姐认购了100万的金砖4国，业务总算有了进展。这里有个细节，特丽莎成为娟姐冲咖啡时，明明被告知不要加糖，却还是失误加了糖。这个不经意的小动作暴露了她内心的犹疑，连自己都对所推的高风险基金毫无信心，却仍要勉强卖给客户。送走娟姐后，张太来到银行，想瞒着丈夫贷款100万付房子的定金。张太太，你没固定的收入，又没东西抵押，银行是不会批的。无奈之下，她只好质押自己的股票，为此背上了30年巨债，仅前2年月供就高达7万多。晚上，特丽莎城还在拼命打电话找客户推基金，忙到连保安都来催下班，结果依旧惨淡。维港上空乌云密布，和一路下跌的股市一样压抑。客户电话不断，全在要求抛售股票。女领导也叫特丽莎城下班后过去一趟，她心里清楚，多半是坏消息。这时，老钟笑着来取1000万现金。股市下跌，他的借贷生意反而更旺。数钱时，他接到手下电话，说四眼龙只带来1本房契，借款额度临时减到500万。电话催得急，他让特丽莎城把剩下的500万先存进银行账户。我帮你写一张入账单。不用啦，下次再补上吧。老钟走得匆忙，他的一部手机还落在了桌上。犹豫片刻，特丽莎城锁好500万，拿着手机追到车库，却看到老钟满脸是血倒在车里。那一刻，他心中的号角响起，如果老钟醒不过来，那500万该怎么处理？故事闪回，古惑仔阿豹在替坤老大张罗寿宴收红包。时代变了，各路大哥都开始搞副业，连名声响亮的大逼哥都把殡葬生意做到了内地，饭都不吃一口就匆忙走人，临走前还不忘让阿豹把名片发给兄弟们，真的是够卷的。人差不多到齐后，坤老大叫阿豹到隔壁把红包和金器全部交上来。哇，这个混蛋才给100块。行情不好，连摆酒的钱都得从红包里扣。老大还是夸了阿豹一句，讲义气不贪钱。阿豹甚至主动说可以省下酒席，改吃斋饭，简直是个模范小弟。我们现在每天呢大鱼大肉，今晚清淡一点，我们吃斋。坤老大的寿宴上，众人正在客套拜寿，老钟一边递红包，一边推销着他的贷款生意。话音未落，拜山华也带着小弟到场。此时阿豹却因6桌预算不够，与餐厅经理争执不下。拜山华立刻站出来威胁经理，为阿豹撑足了场面，但转头就摆着脸色向阿豹索要了数千元。
真正解决问题的是四眼龙，他二话不说结清了全部酒席账目。这位抽着雪茄、西装笔挺的兄弟，如今已转行金融，是众人中混得最好的。就在气氛重归热闹之际，张 Sir 带队冲入现场，指控拜三华伤人，并将其逮捕。拜三华始终一言不发，拒绝投套，硬气地跟着警察走了。阿豹带着拜三华的2个小弟马伟和孔龙，在荣哥的餐厅足足等候了一整天，为的就是凑钱把拜三华保释出来。荣哥实在躲不掉，只能认栽掏了1万，把这3位瘟神打发走。你吃了早饭，又吃午饭，还不愿意走？我输了。谢谢荣哥，伙计买单。他们接着去找做废品生意的火爆生，一番兄弟情事的切磋后，火爆生嘴上说义气不值钱，手却很诚实，把腰包里近2万的辛苦钱全给了阿豹。钱刚到手，马伟就受不了这种丢脸的筹钱方式，直接撂挑子不干了。好在钱终于凑齐，阿豹成功把拜三华保出来，还按老规矩给他做法去晦气。结果拜三华前脚伸手跟阿豹要钱，后脚东九龙分局的警察就赶到，又把他以恐吓餐厅老板的罪名带走。刚出来又进去，连歇口气的机会都没有。孔龙一听又要出去筹钱，彻底崩溃了，扔下车子和阿豹直接走人。走投无路的阿豹只能独自前往四眼龙的公司，他准备去找四眼龙想想办法。很快，四眼龙的秘书海伦出门迎接，把阿豹带进去。阿豹说明来意后，四眼龙让海伦联系了律师，分分钟解决了此事。随后，他带阿豹来到自己的操盘密室，介绍自己现在玩金融、炒股票的生意。四眼龙够义气，直接让手下给阿豹开了个20万的户头，说以后香港这边的业务交给他做。阿豹也痛快答应了。之后，四眼龙借口有事赶去深圳，小弟杰森则按吩咐认真教阿豹炒股，阿豹也跟着努力做笔记，一直学到深夜。这时，香港雷雨大作，四眼龙突然急匆匆赶回公司。他得知明天股市要大跳水，希腊政府宣布破产，国际局势急转直下，新一轮金融危机要来了。他满头大汗想进系统改账户数据，但账户已经被封，彻底慌了。因为那笔钱都是从上家宋先生那里杠杆来的，宋先生电话一个接一个，他都不敢接。短暂思考后，他立刻想到老钟，打算设局把老钟的钱抢来填补窟窿，并顺势把阿豹也拉进这个计划。第二天，四眼龙在银行外等老钟来取现，还安排阿豹潜入老钟车里准备动手。剧情也回到了影片开头，但意外发生了。老钟提着500万上车时，被自己公司那对野鸳鸯捷足先登，口罩哥关达文砸碎车窗，抢走现金包。抢夺的过程中，老钟战斗力还挺猛，在头部受重伤的情况下，拿着榔头对口罩哥进行了反杀。口罩哥的女友躲在暗处却不敢出声。而阿豹看到这天降横财，立刻拎着那包钱逃离现场。时间线回到最开头，张 Sir 父亲被送进医院，确诊食道癌晚期。就在这时，一个年纪都能当他女儿的小女孩突然出现，名叫圆圆，她竟是父亲的私生女，也就是张 Sir 多了个妹妹。圆圆瞬间成了没人照顾的孩子。张 Sir 想把圆圆交回给他妈妈照顾，但政府那边联系不上，张太则坚持由他们自己照顾，长期忍受着张 Sir 的优柔寡断。张太这次直接做了决定，带着圆圆自己打车走。张 Sir 只能一路开车跟着，他们先去中介准备付房款，又赶到银行确认贷款，整件事一步步推进。香港还是雷雨不停，也象征着股市急转直下。杜琪峰用交叉剪辑把3条故事线都拉回银行，让几个人物命运正式交汇。四眼龙和阿豹拿着捡来的500万开车离开，另一半500万还锁在特丽莎城办公室柜子里。他回到办公室坐下发呆，心里做起了这辈子最煎熬的斗争。很快，四眼龙和阿豹就被宋先生的人逮到，直接押去见宋先生。与此同时，老钟的命案也由张 Sir 接手调查。透过监控，他也逐渐发现老钟之前接触过哪些可疑人物。特丽莎城镇准备打开柜子取那500万时，钥匙突然卡在锁孔里，好像命运在暗示他做最后选择。与此同时，电话声响不停，娟姐也赶来问基金情况。噩耗是基金大跌，他账面上亏了30万。两人对视，一脸茫然。这时阿斯尔来到银行，向他询问老钟案的线索。得知老钟已经重伤不治后，特丽莎城终于有了自己的选择，他选择了撒谎，决定私吞柜子里的那500万。四眼龙和阿豹见到宋先生，宋先生一边优雅倒酒，一边看着股市暴跌的新闻，向他们讲起金融圈的规矩和底线。四眼龙一句话不敢说，阿豹却忍不住碎碎念，被扇了好几下巴掌也停不下来，不断插嘴惹怒宋先生。宋先生直接拔起一根装饰针扎进四眼龙胸口，随后给了他们一次去医院的机会，并命令他们把亏掉的钱想办法赚回来。张 Sir 很快通过手机找到另一名涉案人，口罩哥的女友。你为什么要这么做？买电话、买包包、买化妆品不要钱啊！这些钱中原又不稀罕。他很快交代了事情经过，说老钟的死是意外，并非预谋，而丢失的1000万的下落依旧是个谜。另一边，四眼龙为了避开警察追捕，不敢去医院，只想找私人医生处理伤口。
但收音机里不断播报股市暴跌的消息，他和阿豹最终决定先冲去交易，想靠最后一搏把钱赚回来。七九龙分局张 Sir 也是够忙的，这边的案件还没完，又有新案件发生。一个底层市民李铁林拿着煤气瓶和打火机在一栋楼里威胁着要引爆煤气瓶，警察和消防立刻封路，正好把四眼龙和阿豹的路也堵死了。四处打转，时间一分一秒的流逝着，四眼龙只能让阿豹独自带着钱去找证券所的何世通买跌股市期指。张 Sir 在拉扯中和李铁林一起被困进电梯，李铁林拧开煤气罐阀门，气体狂喷。这时观众才知道，李铁林就是影片开头伤人案的嫌犯。他一边哭一边说自己当年来香港打拼有多辛苦，只是想活下去，但现实把他逼到绝路。这段经历也像是香港社会变迁的缩影。最后张 Sir 趁机夺下他手里的打火机，危机才算解除。特丽莎陈想了很久，看着卡在锁孔里的钥匙，他一下就打开了柜子。这是天意，让他可以带着钱辞职离开。阿豹顺利找到何世通，把所有的钱买进当天的股指。当问到买跌还是买升的时候，阿豹懵逼了，他忘记了四眼龙的嘱咐，他按照自己的逻辑和规律选择买升。张太这边又找到中介想毁约，因为股市跌得太多，他的股票也损失很大。你想清楚啊，毁约要赔100万呢。那怎么办？股票的涨跌影响了社会中方方面面各类人群的命运。他看到电视中张 Sir 在处理煤气案件中身处险境，生死未明，股指还在不断的下跌过程中，突然进强势反弹，国际局势扭转，希腊危机暂时平稳度过。而四眼龙在车里以为阿豹买了跌，当听到股市回升的消息时，整个人彻底绝望，直接吐血身亡。阿豹那边却赚了大钱，等他回来找四眼龙时，对方已经倒在车外。他明白这笔钱从此只属于他一个人了。特丽莎陈也正式向女领导递交了辞职信，他心中的石头也终于落地。张 Sir 成功化解煤气危机，走出大楼，看见远处焦急的张太，两人相拥，像突然又找到一起面对生活的力量。由于股市回升，内地投资客又恢复了对香港房市的信心，有人想加50万买张太看中的房子，镜头定格了在他们的惊讶的脸上。最后阿豹第一次走进雪茄店，买了四眼龙最爱抽的那款，想体验一把有钱人的感觉。特丽莎陈则拿着甜筒走出银行，难得放松，享受属于自己的片刻。两人在香港街头擦肩而过，带着各自的命运和秘密远去。至此全篇结束。认真看完本片 UP 觉得夺命金里最有味道的荒谬感其实落在黑社会那条线。黑社会离普通人的生活很远，角色更像是在舞台上做戏，但特丽莎城那条线却又是极度现实的，不停跳动的数字，大量专业术语，解释再解释，把金融世界的焦虑压得观众透不过气。这两条风格完全不同的线在结尾街角交错，两人完成了一次并不存在的相遇。他们不知道彼此都曾因同一个老中的命运而紧张焦虑，也不知道那笔钱背后牵动了多少人生，但观众却清楚，他们的结局似乎不该只有这样，却也只能这样。三角豹是个讲义气的小混混，为救兄弟意外卷进金融黑幕，阴差阳错成为最大赢家。他在片中最讲规矩，最重义气，但在金钱至上的世界里显得格格不入，甚至屡屡让他陷入困境。他的江湖道义早已和社会的资本逻辑脱节，在利益主导的时代，人情和道德正迅速失效。更讽刺的是，他最后的成功并不是靠本事，而是误打误撞的好运气。这也揭开现实的一面，现代社会的成功常常不是德行和努力的结果，而是一场随机荒诞的运势博弈。特丽莎陈是银行体系里的小螺丝钉，在业绩压力下被迫游走于道德和法律之间，最终靠一次违规操作改变命运。他不是天生的恶人，而是被体制的规则和内卷一步步推向深渊。最后他选择沉默，收下那笔不义之财。比惩罚更令人震撼的是，当利益真实可见，风险看似可控时，普通人会多快放弃良知。这正揭穿现实的讽刺。在一个笑贫不笑娼的社会，道德的坚持往往不值钱，真正推动人选择的是利益，而不是良知。张 Sir 是个清廉守规矩的警察，却被房贷与家庭负担压得喘不过气。他代表法律与秩序，却被更残酷的经济规则困住，这形成了强烈反讽。维护社会规则的人，反被规则社会衍生出的经济压力吞噬。在资本无孔不入的时代，没有人能真正置身事外。他的故事没有暴富，也没有堕落，故事平淡却最贴近现实。恪守本分的好人，往往在社会经济机器前显得无力又疲惫。本期夺命金解说完毕，你的一键订阅是我们剪片人最后一点理智的来源。